Audio Jungle.我不知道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很多人都这样。我看那谁出来不是都是自己推箱子吗？经济舱方便的话，我就坐经济舱喽。什么航班方便，我就坐什么。而且便宜嘛，挺好的，没什么不好的。反正对我自己来说，超过120斤算胖。如果不超120斤，我觉得就都挺好的。我不觉得，我觉得羽绒服其实可以特别的酷。然后酷的时候，因为我比较喜欢那种就是中性一点的，然后搭一女性一点的，或者特别的 man 的，然后搭一点特别特别 feminine 的，就我喜欢那种，对，我喜欢，所以我觉得羽绒服是一个。